就是我们有奖征答，然后送赠品的活动了。邀请各位朋友再往我们舞台前方靠近一点点，来往前靠近一点点。首先呢，先跟各位朋友介绍一下这场舞台活动送什么东西。大家可以看到呢，这个是我们飞乐有家特制的一个随身碟哦，非常的难得。所以等一下呢，主持人在介绍的时候呢，要认真听了，因为我们的答案都在主持人的口述当中了，好不好？首先先跟各位朋友介绍一下，我们有家集团呢，一共拥有了4大的事业群。首先呢，分别是集团营运主干的工具机事业群，并且呢，包含了19个品牌以及31个生产基地。除了有工具机事业群以外呢，我们还包含了有 PCB 印刷电路板事业群、产业设备事业群，还有最新成立的绿能事业群哦。来问一下现场的朋友，刚刚有没有在认真听的？刚刚讲到了我们 FFG 有家集团一共包含了4大的事业群，请问一下现场朋友，有没有人可以告诉我哪4大事业群其中的1大就可以？有人知道吗？来，工具机事业群没有错，工具机事业群。那除了有工具机事业群以外，另外还有3个，有没有朋友让我知道另外3个事业群的完整的名字？有人知道吗？来，我们要回答问题哦。Do you know our answer about our question？那我们把这个机会让给我们其他幸运观众朋友，好不好？有没有人知道我们另外3个事业群的名字？有人知道吗？真的知道吗？来，往我们舞台前方来，除了有工具机事业群以外呢，还有另外3个是。没有错，就是我们 PCB 事业群，还有产业设备事业群，还有我们最新成立的绿能事业群哦。再来呢，我们 FFG 有家集团也拥有了非常多的子公司哦。各位朋友可以看一下我们后方的背板，我们在全世界呢拥有了非常多的子公司，特别在台湾方面也是非常的多。大家可以从最上面的地方看到我们的飞乐有家、立伟、Senko、松影、Equipton、众诚，以及我们挖一大飞乐、和景田有家，还有今年呢2月才刚加入的魔床大厂荣光哦。想问一下现场的朋友，有没有朋友可以告诉我们 FFG 有家呢在台湾的子公司，只要告诉主持人3个子公司的名字就可以了，非常简单，对不对？有没有人知道？来，预备，举手帮我喊有家，好不好？来，预备，请问有没有人知道，在我们有家集团呢，台湾3间子公司的名称就好了？有人知道吗？刚举手喊有家的是后面这位先生，来往我们的舞台前方靠近一点点，来，快点快马加鞭往舞台前方靠近一点点，再复习答案了是不是？来，预备，松影，众诚，还有飞乐有家，我觉得我有点大放水，都在帮他提词。其实我们的答案就在我们的背板上面了，非常简单。再来，刚刚一开始有介绍到了，我们有家集团拥有了4大的事业群嘛，工具机事业群里面呢，分别拥有了几个品牌、几个生产基地，有人记得吗？举手要帮主持人喊什么？有家。好的，再一次，请问一下，我们有家的营运主干的工具机事业群，一共拥有了几个品牌、几个生产基地？这位先生喊得那么大声，来，往前！请问一下，你真的知道答案吗？真的知道？我怎么记得你上一场也在？上一场答不出来，对不对？对，好的，没有错。那请问一下，我们又有几个品牌、几个生产基地？19个品牌以及31个生产基地哦，恭喜你！好的，现场的朋友不要沮丧哦，我们每一场的舞台活动都会开放2位幸运的观众朋友上台和我们甜美的修肉来合影留念哦。这个机会非常的难得，因为我们1天之中呢，只有开放在舞台活动的时间才有这个活动的哦。那现场朋友有没有人自愿想要跟我们的修肉拍照的，并且把我们拍立得给带回家的？有人吗？你们怎么那么热情？来，举手要帮我喊什么？有家。好，我听听看谁喊得最大声，好不好？来，请问一下现场的朋友，有没有人想要上台跟我们甜美的修肉来合影留念？好，那后面这位先生来往我们台上请，看他喊得最卖力，来，先往我们台中间请。好的，让一下我们的工作人员，来。好，那我们先看一下我们前方工作人员的相机哦，来，主持人倒数3、2、1。好的，恭喜你，可以把我们的拍立得给带走，来，小心台阶。好的，我们剩下今天的最后一个名额了，想问一下现场有没有朋友想要带走拍立得来回家做一个小小的纪念的？有没有人想要带走？这位先生也喊得非常的卖力，来，往我们舞台前方请。那请问一下，知道我们这是最后一场的舞台活动了，对不对？知道明天第1场舞台活动的时间是几点吗？
11点钟没有错，就是我们11点钟会在这边和大家见面。来，请往我们台上走，来，好，往舞台中央哦，看着前方的拍立得，来倒数3、2、1。好的，恭喜你！让我们往台下走，小心台阶，下台领取我们的拍立得。好的，这一场活动呢，已经是我们最后一场的舞台活动了，但是我们明天一样会有5场的舞台活动，一样会送出非常好的赠品，以及带来热舞表演，以及还会提供拍立得送给现场各位朋友。所以今天亲友听到声音的朋友，在明天早上的11点钟的时候，记得再度回到我们 FMG 有家吉他的舞台活动现场喽，拜拜。